太轻，所以我就要上手了。是这样的一个状态。Never do this. And you see how deep I can go? It's crazy. 16号的时候，我说不行，我再待在这儿，我要疯掉了。这里是导演座，好，我们俩都坐这儿。来，说出你的故事。说出我的故事。然后我要开始讲故事了。前3集的节目，如果大家看了的话，就会发现给我们一种一切都很顺利的感觉。但是从这一集开始，一切都急转直下。我记得买船之前，然后我有一个朋友就跟我说了这样的一句话，说任何一个船的主人，他整个拥有船的这个过程中，他只有2个时间是开心的，一个是刚买船的时候和把船卖掉的时候，然后其余的时间都是非常，他的词，他是个美国人，他的词用的是 miserable。我当时不是很能理解嘛，直到我买了这条船以后，然后是真正的我体会到了什么叫miserable。所以我当时的计划是怎么样？是从意大利把这条船一路开，大概开30到40天左右，然后一路开经过地中海，出了地中海以后，然后往北走，经过大西洋，然后一直到英国。然后我当时真的是满怀希望，我在英国连那个船放在哪里我都已经联系好了，都跟人打过电话了。然后我就在 Facebook 上面，然后我说啊，我一个人也没有长航的经历，我也不觉得我一个人能把这条船开回去，我对船也不是很熟悉，我想找2个稍微有经验的人，然后可以带我。我就在 Facebook 上面发了好多帖子，到最后我找到了2个人，一个是英国的，应该是利物浦的一个老头子，大概50多岁，还有一个是荷兰人，英国人叫 Patrick， 荷兰人叫 Peter。他们2个的机票都买好了，然后我说我们大概是什么时候一个日期，然后我们3个人就一起出发，我们去那个船上，在那边大概先待1周左右，把这个船下水，然后大家熟悉一下，然后我们就30天40天，然后我们把船开回英国去。他们说好的，没有问题，然后就把他们的机票都买下来了。结果临出发前一天 ，Patrick 的老婆出了问题，然后他就去不了了。他给我发了个短信说啊，我去不了了。我说啊，好吧，那行吧，那至少还有个 Peter 是不是？然后 Peter 一个人就跑到了我的船上。为什么我没有去呢？谢谢意大利的签证处吧，意大利的签证处实在是就是难为我，然后我就一直收不到我的护照，我也一直没有办法去到意大利，去到船上。但这个时候 Peter 就已经在我的船上了，然后我跟他说的好好的，我在 Facebook 上面发的那个帖子也是说我们要把船从意大利开到英国去，然后他以为我非常靠谱，他以为我非常有经验，然后呢，因为是一个很长的航程嘛，然后他说他以为一切都没有问题，直到他到了我的船上，然后一切就都变了。当时我去不了嘛，我还在英国，我没有签证，然后我们2个就一直在短信联系，然后从他到的第2天开始，每一天他都会问一个问题，就是你的签证好了吗？然后我都会回答啊，我的签证没有任何消息。然后再其次就是他开始给我发各种各样的图片。他说你这个船不行啊，这个船根本就没有能力。说你开回英国，你不要说开回英国，你下水都差点意思，你要航行不太能够航行的。You see this one? If this one's not gonna be wet, it will never hear my feet and I'm down. Like how do this. And you see how deep I can go? It's crazy. 然后就在这一天一天的他给我发这个消息的过程中，然后我对这个船的信心逐步的下降，他在Peter 在那边待了大概7天的时间左右，然后这7天他一直在问我签证嘛，我签证一直都没有下来。到最后我跟他说我们再等一天，如果明天我如果还没有收到签证的消息的话，你就先回去吧，我给你买机票，我实在非常抱歉。那个后来第2天的时候，果然我的签证还是没有下来，然后我给他买了一张机票，然后他就回到他老家去了。这是个，虽然说这整个经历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很悲惨的经历，就是尤其是这个自信心一步一步下降，其实对我打击很大的。但是同时我还是很庆幸的，就是说喜欢帆船的这一整个群体，就是无视国界、无视国籍的，就是我在
Facebook 上面可以发一个帖子，如果说他想要跟我一起航行，或者说他想帮忙，甚至我们从素未谋面，我们从来都没有见过，但是他是可以，因为他喜欢帆船，他也看到了我也喜欢帆船，就只是因为这样的很细小的一种共同点，然后他就可以，说贡献一点他的时间，他说我就来帮你。他7天，他的住宿环境非常差的。我那个船夏天住宿条件不是很好，尤其是它还是老船，没有经过翻修的时候。I didn't try the shower. If it's working. 接下来就是到我了嘛。等 Peter 走了大概3天的时候，然后我的签证就下来了。签证下来以后，我立马订了机票，然后我就飞到了意大利。意大利那个地方，它大概是接近40度，38度摄氏度到40度左右。然后我拿着行李啊什么的，然后我就走了大概40分钟，然后看着那个手机上的地图，然后去找那个地方。到那个船上以后，然后我发现了 Peter 之前跟我说的那些问题，船上的问题，他完全就是我之前没有看到，就是有经验的人他就可以看到，然后你是一个小白你就看不到，尤其是你对这个船盲目的喜欢的时候，然后你就是跟像盲人一样，什么都看不到。他把这些坏掉的东西都给我圈出来了。然后一个一个检查过去以后，然后发现他说的都是对的，全部都是对的。这条船确实是安全上有问题，我没有办法说安全的把它开到英国去。然后我现在没有办法，那我就开始修呗。那当时说整个船底下面都是油和水，污水，就是存了一点污水，然后上面浮的都是柴油，就是很脏的柴油。他说那个东西你要赶紧弄掉，要不然它会侵蚀你的看到这里是船的最低点，也就是船积水的地方。然后你们可能看不太清，所以我就要上手了。是这样的一个状态。好的，那我怎么样清理这个船体呢？我就拿了一个手泵，它像那个我们打自行车的那个打气筒一样，然后要这样抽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管子，那个下面的水就会接出来。就为什么我的船的龙骨下面会有这么多油和水呢？具体的原因就是因为这条船的引擎大概是10年前大修过一次，然后5年之前他们发现了，说这个引擎虽然修了，但是它还是漏油。然后船上一个主人他就没管，他就继续用。他说你漏吧，你漏点就漏点，我就继续给你加油。你漏反正就漏到下面，他也不给收拾，然后就经年累月就一直攒在下面，现在就攒了超多。就是油水混合物，我真的是，哎呀，我这清理起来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，真的是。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。哎呀，谢谢你，因为有你。为什么最后一点底儿吸不上来呀？哎呀，哎呀！哎呀 ，no， 哎，这是第2桶，这是第3桶，第1桶已经被我倒掉了。然后那个船还要爬梯子才能下去，所以我就要拎着那个污水桶，然后从船上爬梯子，非常小心的爬梯子爬到下面。但是我都已经很高兴了，就是我有东西可以做。大部分的 Peter 给我圈出来的东西我是没有办法做的，就是我没有工具。我买不到工具，就是那个买船之前，然后我就觉得啊，我可能懂得挺多的了呀。对于船来说，我知道怎么修了，我没有问题了。然后到了那里以后，然后我看到了这些问题，我真正的第一次意识到，说我有多么多的东西我是不知道的，有多么多的东西我需要继续看视频，需要继续去读书，需要去网上去寻找，然后包括我需要的工具，我要在网上买，我要为修船做前期的准备工作。这个前期的准备工作需要多久的时间？第一次意识到，然后当我真正第一次意识到的时候，它就像一个很沉重的担子，然后就压在我的肩上，我就不知道该干什么了，我就待在那里，我就待在船上。然后我发现我现在什么都干不了，我看到了很多问题，但我什么都干不了。我坐在驾驶室里面，然后它稍微有点阴凉的地方，我就开始抽烟，然后吃薯片，因为我只有薯片吃。这样大概过了3到4天，我说，而且当时还是我生日，很过分的。6月15号是我生日，然后6月15号我在船上一个人过的，然后处于那种
极度焦虑不安，不知道自己该何去何从的那种状态。然后16号的时候，我说不行，我待在这儿我要疯掉了，就是我什么都干不了，然后这样的生活质量的话，人会受不了的。然后买张机票回到英国。所以我讲这个故事是为什么呢？就是并不是想要讲一个悲惨的故事，说我这段时间过得有多么的惨，然后说有多么大的压力，而是说，我觉得帆船这个事情并不是我们表面上看到的，说它都是光鲜亮丽的香槟美女，去游艇什么游泳圈呀什么的，是吧？对吧？潜水，大家的一切都非常阳光彩虹的那种感觉。它其实，拥有这个船的一整个过程之中是有很多你不如意的事情。然后有很多你需要学习的事情，有很多很辛苦的事情。然后对于我来说，这个是我非常非常珍贵的一个经历，甚至我觉得接下来呢，我就要去跟他们搏斗了。